大家好，今天是8月24号星期四，这两天呢就看到中港股市都利好，主要原因是因为有传社保基金即将入市，如果社保基金真的来香港的话，大家可以留意一些内人内险股都应该受惠的，特别要留意到平保中期业绩理想之下，资金会来当流入的。